Miss Amanda， 今天我们要来看我们的这两张工作纸是什么呢？花的生长周期是关于花怎么样从种子变成花。这里有一二三四，根据要求呢，我们需要给它们涂上颜色，然后拿出剪刀咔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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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剪出来。准备好了吗？好，小朋友们，我涂完颜色了。这个是开花，你看一朵花，这个是发芽的种子，这是种子，然后种子开始发芽了。这个是种子，棕色的种子，这个是幼苗， 种子长成了幼苗。现在我们要用剪刀把它们剪出来咯，准备好了吗？好的，小朋友们，所以第一个是什么呢？没错，种子，是种子。第二个是什么呢？种子发芽，发芽的种子，贴到这里。二，三是什么呢？幼苗，你看，种子长成了幼苗，绿色的叶子，最后幼苗越长越大，就变成了一朵花，就是开花。这个就是花的生长周期，种子，种子发芽，幼苗，最后开花。好了，小朋友，今天就到这里了，再见。